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微光夜读。公司经济性裁员，拿老员工开刀，老板提前半年将我们转入新公司，诱骗我们签署离职申请，却不签工龄累计协议，导致我们被裁时赔偿为0，上诉无门，彻底撕破脸后，老板当面放狠话：30有2，还未婚未孕。婚假、产假、哺乳假，生完2胎生3胎，你这种人就是公司毒瘤。就外面这经济，信不信我直接让你在这行业里待不下去？我冷眼看着他狰狞丑恶的嘴脸。他还不知道我已经上岸管理部门，还真就没打算待在这个行业里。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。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我入职8年，看着公司从不足10人的小作坊发展到如今在差旅业小有名气。可如今公司经营困难，首先开刀的竟然是我们这批老员工。昨天被总经理李钊叫去谈话的同事，今天都阴沉着脸，纷纷办了离职。唯有技术部老张选择自降薪资留了下来。当我问他如何咽下这口气的时候，他长叹一口气：我上有老下有小，还有房贷车贷加身，哪能说走就走？再说我年纪大了，脑子又转不过那些年轻人，出去也不好找工作。我想给他打气，又觉得现实确实如此残酷。你在公司也待了7、8年了，选择拿赔偿款走人也好啊。他看了我一眼，表情更加凝重。难道你忘了，我们现在都不再非凡了？那李钊就拿半个月工资恶心人。一瞬间，我串联起了很多事实，脖子像被谁掐住似的，呼吸困难，心寒无比。公司为了甩掉我们这些老员工，还真是煞费苦心，竟然从半年前就开始布局了。上半年，大老板召集公司所有创立初期就入职的老员工，单独开了会。会议的核心思想就是公司收益不行，要转移经营方向。老板打着要跟我们这些老员工同甘共苦的旗号，借口要我们成为第一波吃螃蟹的人，让我们提前转入他新创立的公司。我们还在犹豫时，老板又开始给我们画大饼，为表诚意，还在工资上体现了小幅度增长。于是我们稀里糊涂的就签了离职申请，火速入职了新公司。如今我才想起来，最终反倒我们手里的只有1纸离职协议跟新公司劳动合同。至于工龄补充协议，我现在都还没看到，那就意味人事部一直扣押着，没有生效。一直以来，大老板待员工都十分大方，导致我们没有深究这些细节。如今想来，多半是李钊在后面出谋划策。李钊也是公司股东，又是销售出身，向来看不起职能部门。而且从那次后，老板干脆将自己的股份卖给了投资方，新老板又当起了甩手掌柜，完全放权给了李钊。这一操作太过恶心，气愤不平的我给离职同事发消息，为公司当牛做马这么多年，他们过河拆桥，狠得连个全尸都不给我们留，你们就甘心这么走了？手机接连震动，不甘心又有什么办法？我咨询过律师，这种情况我们胜算不大。我本来打算告不赢，也要恶心恶心他们的，结果周乔拿背调威胁我，说我要敢给公司找麻烦，就让我在行业里待不下去。隔着屏幕我都能感受到他们低迷的士气。周乔是李钊为了更好地替公司节约成本，不惜高薪聘请的海归精英。他新官上任3把火，入职就颁布了一系列制度。他取消了原本的加班补贴、班车福利，连下午茶也没有幸免。
他每天狠抓考勤，连我们用水用电都要管。下午4点后再热都不准开空调。他甚至辞退了保洁阿姨，让我们轮流打扫卫生。最过分的是，他规定每个人一天只能上5次厕所，每次上厕所不能超过5分钟。成本没节约几个，倒是员工做事的积极性大幅度下降。正想着周乔，他的头像就跳了出来，来一下李总办公室。看来这是轮到我了。我跟他们的心情稍微有所不同，气愤之余，我心中还有些难掩的兴奋。当了这么多年社畜，终于到我反击的时候了。我推门而入时，周乔一副看好戏的表情，站在李昭身后。周乔从入职那天起，我就看他不顺眼，明里暗里的交过不少次手。自从上次他连我们屎尿屁都要管，我骂他是菜场大妈进军白领后，他跟我越发不对付，逮着机会就给我穿小鞋。不知他在李昭面前说了我什么坏话。总之，李昭表情严肃，眼神厌恶。想必你也知道，公司内部正在进行人员优化。我不想听李昭放屁，直接打断了他的话。别说的那么冠冕堂皇，不就是嫌老员工成本高，想换点又便宜又听话的吗？提前把我们转到新公司，就是你的损招吧？我就搞不懂，就你这点度量，肚子怎么还能带得跟怀胎10月一样？我看就是装了一肚子黑心肠。我一鼓作气输出后，长长呼了一口气，舒坦啊！这种不管不顾，有什么说什么的感觉，简直乳腺都通了。公司内部变动，新老板退居2线后，李昭也曾经想过将我拉入他的旗下，就是他拉我站队的条件，险些将我废气炸了。他想借我的手虚构资金过桥，将公账上的钱打到他个人账户，而这个个人账号的注册地竟然在开曼群岛，那可是全球闻名的避税圣地。如果被发现了，就不是罚钱那么简单了，这可是得坐牢的。我果断拒绝了，但我占着财务总监的名头一天，李昭的计划就无法实施，因此他跟我关系越来越僵，想方设法剥削我的权利。这边李昭没料到我敢直接出口对他，他气得胸口起伏不定，好半晌才找到自己的声音。是我的主意又怎样？就外面这经济，我可以直接让你在行业里待不下去，也不照镜子。你已经30有2，不年轻了。他用手敲着桌子，声嘶力竭。你还未婚未孕，到时候婚假、产假、哺乳假，生完2胎生3胎，公司不知道白养你多久。你这种人留在公司就是毒瘤。我冷眼看着他狰狞的面目，得到他肯定的回答后，我的心一寸寸凉了下去。但很快，他对我人身攻击引发的怒气，被一条短信安抚得烟消云散。考生您好，经公开招聘，您被录取为星号税务局事业单位工作人员，请您于2023年星号月星号日持本通知到用人单位报到。我吃下最后一颗定心丸后，底气更足。面对李昭的挑衅，我不怒反笑。我30有2不年轻，你40有5不是半截身子入土了。不过有件事你说对了，我还真就没打算在这行业里待了。我本来还怕突然离职会对公司造来困扰，没想到公司先卸磨杀驴了。李昭一拳头打在棉花上，指着我，气得指尖发颤。好样的，你别后悔。我双手环胸，脸上保持着得体的微笑。我未婚未育，正好没有后顾之忧，纯一人吃饱，全家不饿，有什么好后悔的？倒是你，人在做天在看，从这些地方省钱，小心折寿。周乔还想帮腔，
我立马扭头盯着他，看什么看？还有你，天天顶着你那对快垂到地上的胸到处晃荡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打的什么歪心思。周乔从众多应聘者中脱颖而出，除了他金光闪闪的简历外，跟李昭那双以貌取人的眼睛脱不了关系。周乔一跺脚，捂着胸口对我怒目而视。李昭气得不轻，一拍桌子要我立马滚蛋，我却突然变得乖巧起来。那好啊，我主动离职，不劳你费心，麻烦周总监把离职证明给我开好，还有交接。李昭冷哼一声，不耐烦地打断我，不就个半吊水的财务总监，有什么好交接的？他挥手示意周乔把离职证明给他，让他给我立马滚蛋。李昭不断喝水来平复自己的心情，那小眼睛滴溜着，全是算计。他以为我只是在离职之前逞下口舌之快，还在思考如何从我身上将这口气讨回来。我刚走出办公室，门砰的一声大力关上，差点撞到我的后脑勺。我确实是个半吊水财务，虽然占了财务总监的名头，专业知识不及手下员工，但公司偷税漏税的证据我可一样不差。而且这些年我跟着老板四处出差谈客户，所有供应和采购的结算都从我这牵头。公司的客户资源我比李昭掌握的只多不少，甚至是 OTA 平台的搭建也是我跟技术一点点沟通测试出来的。反正税务局下个月才报到，我就陪他们好好玩玩，不把这个公司搞垮，我都不能安心入职。世上没有不透风的墙，更何况办公室根本不隔音。我回到办公室的时候，所有人看我的眼神都带着些许同情。叶倩替我声讨完李昭，又开始神情复杂地看着我。杨姐，虽然李总做的事过分了些，但你是不是也太过激了？毕竟我们这个行业圈子就这么大，而且现在这个社会对女性歧视确实挺严重的。叶倩是我一手带出来的人，可她仗着自己是名牌大学出来的，有时不服管教，还总是话里带刺。我提醒她的话到了嘴边又咽了回去，笑了笑。我转身打印交接表，周乔接着就来了。他拿着已经盖好公章的离职证明，踩着细高跟招摇过市。财务室的门明明开着，他非要大力敲门，恨不得让全世界知道我被开了。他轻蔑地看着我，扯着自己尖锐的嗓子，收拾你的东西，立马离开公司。周乔闹出的动静不小，霎时间所有人的目光都凝聚了过来，每个人都怕引火烧身，又忍不住想看热闹。我当着众人的面拿出了交接单，那谁接手我的工作？李总说了，叶倩名牌大学毕业，能力也不比你差，以后就由她交接你的工作。他又看向叶倩，想必她的工作内容你都清楚吧？刚刚还跟我同仇敌忾声讨二人的叶倩，瞬间换上了笑脸。她极力在周乔面前展现自己，表明自己可以接任。职场永远是利益在前，对于他的做法，我也无可厚非。他还想着询问我一些工作上的事，站了2分钟的周乔越发不耐烦：“你到底能不能行啊？”“不能行。”周乔又想随便指派人，叶倩忙不迭地拦下。他硬着头皮火速在交接单上签了名字。我用怜悯的眼神看着他，但愿他自求多福吧。交接表一式2份，我自留了1份，免得到时候出岔子。我盯着周乔签了名，才满意收下。周乔冷哼一声：“有的人有眼无珠，活该像个丧家之犬样被赶来赶去。”他嘲讽的语气听得我生理性恶心。我踩着他的脚背，从他面前直挺挺走了过去。
还忍不住来回捻了几下。周乔吃痛的尖叫声在我耳边回荡，几乎快要震破我的耳膜。我回头看着面色难看的周乔，无所谓的耸耸肩，不好意思啊，我眼瞎。走到楼下后，我回头看了一眼自己工作了8年的公司，他不仅把我像病毒一样驱赶出来，还要将我的功劳如数抹去。心寒、愤怒、憋屈、无奈，各种复杂的情绪在心头交织着。既然李昭玩阴招不肯赔偿，我也可以不走正道，让他把钱给我加倍吐出来。这笔账咱们慢慢算。出了公司后，我直接开车回了老家。我家距离省城也就2个小时，但这些年哪怕回去也是匆匆忙忙，还要随时处理事情。去年我在深夜下班出了车祸后，公司对此不闻不问。李昭还因为工作上的事跑来质问我，为什么没有提前安排好。我当时真想问一句，你要死了也能提前安排好后事吗？可最终我生生忍了，因为那时候的我还很需要这份工作。我打电话哭着跟奶奶说我好像抑郁了，奶奶不懂抑郁是什么意思，就用自己的方式安抚我。外边有坏人欺负我乖乖，就回家跟着奶奶。奶奶有养老金，乖乖想吃什么，奶奶都给买。也是从那时候起，我决定要过回安稳的日子。我挤出仅剩的空余时间，一心扑到考试上。虽然过程苦了点，但好歹努力没有白费。这几天经历的事，更是让我觉得这段时间吃的苦都值了。我到家的时候，奶奶正好在院子里摘菜，她看了好几眼，才确定真的是我，连忙擦擦手就要去杀鸡。哎呀，你怎么回来也没给奶奶说一声，饭都还没煮。我阻止不了奶奶的热情，家里的鸡最终没有幸免于难。看着奶奶高兴忙碌的身影，泪水就一直在我眼眶里打转。我从小跟奶奶相依为命，一直以来的愿望就是要带奶奶过上好日子。在很多个忙碌的夜晚，都有可怕的念头在我脑海里闪现。我怕子欲养而亲不待，但好在一切都还来得及。回家过了几天清闲日子，老张又来找我吐槽，你是不知道周乔招那一群新人，全是些应届生，把公司搞得乌烟瘴气，专业知识一知半解，行业知识更是一窍不通，沟通的我想打人。昨天政策部门的新人把需求说错了，还甩锅，害得我加班到半夜，还被李昭臭骂了一顿。这些倒都在我意料之中。我又顺便问了下叶倩的情况，说起来，听说她今天忘了结算什么东西，害我们被航空公司放到黑名单展示，气得李昭扣了她1个月的奖金。我所有的资料确实电脑里都有备份，可每个客户的结算方式跟进度，可都在我脑子跟微信消息里。而且短期业务的采购偏多，如果涉及到机票，更是会因为本票压款1年。所以最近好几个采购找我们结款，都是前2年的旧账了，我都快记不清楚。叶倩哪里知道，我刚想着周乔应该很快会给我打电话，转头就收到了他的消息，你现在马上回公司一趟，把该交接的工作交接了。见我半天没回消息，他语气又稍微好了点。叶倩确实还年轻，做事不急你考虑全面，你毕竟在公司待了8年，总归对公司是有感情的吧，顺便回来看看同事也好，圈子就这么大，我们迟早会见的，你可不能因为一时冲动毁了自己的将来，得不偿失啊。看着周乔意图护我的话术，我就呵呵了。跟我有感情的同事不都被你解雇完了？要说有感情，也是对你有感情，有感情到恨不得回来多踹你几脚。而且我已经交接完了，
你们也签了字，没记住那是他的事，与我无关。我反手就是一个拉黑，不能因为这些垃圾影响我休假的心情。紧接着，老张就开始给我实时汇报：你把周乔咋了？他在茶水间一边骂你，一边拿咖啡机出气，结果被咖啡烫得哇哇叫。非凡内部一片混乱，我倒是好吃好睡，精神都好了不少。我在看着镜子里的自己，感觉脸色红润有光泽，泪沟都好了不少。怪不得都说辞职是最好的医美。这天我带着奶奶一起回了省城，也该办点正事了。我可见不得李昭日子太清闲，我火速约见了行舟公司的徐总。行舟不是差旅行业的领头羊，却是这2年间发展起来对非凡最有威胁力的竞争对手。无论是非凡的客户还是员工，对于行舟来说都是很好的助力。而我跟徐总在一次酒会上结识后，成了忘年交，相谈甚欢。他有意愿挖我跳槽，但那时候的老板还是能真心为员工着想的好老板，所以我从未动过这个心思。此后我还尽量避开跟徐总单独接触。今天我便是为之前的不识抬举赔礼道歉来了。徐总见到我第一句话便是：怎么着，这事终于想好，肯来我公司了，就不能找徐总叙叙旧？在他略微失望的眼神中，我接着道：我来不了，这不是想给徐总多引进几个人才。徐总眼前一亮，突然就来了兴趣。非凡一直有差旅界黄埔军校之称，从公司走出去的人都是可以独当一面的人才。我将被公司开了的老员工罗列到一张表上，他们在工作上的优缺点、工资高低、家庭情况如何，都给徐总交代得清清楚楚。至于他最终采不采用，能不能招到手，那是他的事。而我说这些也是为了抛砖引玉，让徐总帮我另一个忙。徐总听高兴了，大手一挥：你但说无妨。在听完我今天来的全部目的后，徐总仰头大笑：小杨啊，你这哪里是要我帮忙，这简直是送了我2份大礼。你要是来我们公司，怕是我的位置都要让给你坐。听出他话里的意思后，我再次拒绝。徐总也未勉强，只让我等着听他的好消息。这顿饭我们吃得甚是愉快。临走前，我让徐总帮了我个小忙，帮我查一查那周乔到底是何方神圣。趁着徐总出手的空隙，我带着奶奶去了一趟北京，去看他时常念叨的长城和天安门。我看着奶奶从最开始害怕别人嫌弃她处处拘谨，到如今都可以跟人家老外比手画脚地交流几句。在很多个瞬间，我看着笑开怀的奶奶，不由得想，这不就是我赚钱的意义？如果不能好好陪伴亲人，享受生活，那就算我赚再多的钱又有什么意思？与此同时，老张不断给我透露公司内部的情况。最近不知道怎么的，几个大的供应商不合作了，好些采购直接转身走人。看来这次我不走也得走了。我假装不知道地问他，这下不怕出去不好找工作了？我跟你说实话，你别到处说，我已经找好下家了，而且人家行舟开出来的条件不比我之前差。这边徐总时不时给我发几条消息，询问我客户更为详细的信息，字里行间我都能感受到他的亢奋。看来计划进展得很是顺利。我将每个客户手中的项目以及利润点、分成、合作方式，甚至是他们的喜好脾性，都毫无保留地告诉了徐总。听说非凡内部现在连系统都接连崩溃，害客户亏了不少钱。只要行舟肯下功夫，想撬客户还不是轻而易举的事。除了客户，
最初被辞退的老员工，除去已经入职新公司的，通通去了邢州。非凡内部如李昭所愿，都是新鲜又便宜的血液。看来公司倒闭也是指日可待的事。随着接连有合作商解约，剩下的客户也开始跟非凡谈价格，想压价了。李昭为了保住资源，一再让利，公司账面上的钱越来越少。老张正式离职那天，给我偷拍了几张李昭的照片，那一张苦大仇深的脸，不知道还以为爹死了。李昭现在想给我恢复薪资，晚了，他就是加钱，我也不受这份窝囊气了。徐总再次请我吃饭，答谢我的时候，开玩笑地说道：“挖人墙角的感觉就是爽啊！不得不说，你们李总人不咋样，培养的人用着还挺顺手。”徐总同前段时间比起来，整个人容光焕发了许多。我打趣地说道：“徐总怕是又要升官发财了。”他也耿直地向我承诺：“到时候少不了你好处。”我虽然手中握了不少非凡的核心信息，但没有邢州这个平台，也顶多只能在李昭面前趁下口舌之快，互惠互利罢了。当然，徐总想考虑点我的好处，也是再好不过。非凡股价断崖式下跌，大老板在国外连环夺命口，把所有压力给到了李昭。李昭终于开始急了，他拉下脸给之前的老员工打电话，吃了不少闭门羹。刚刚听同事吐槽完奚落李昭的时候有多过瘾，电话就打我头上来了。他开出的条件倒有些诱人，涨薪50%，年底分红，升任副总。我果断拒绝后，他又退而求其次，让我至少回去把工作交接好。我还是打着太极，表示自己已经交接过了。年轻人不要把事做得太绝了。人家老张一听公司需要他，接到电话立马就跑过来了，哪儿像你一整天推三阻四的。老张无辜躺枪，惹得我翻了个白眼。年轻人，当初说我这个年纪早该被淘汰的，难道不是你吗？李昭知道我不好忽悠，一咬牙做出了自己最大的让步：“你回来把事情理顺，我一次性给你5万。”电话那头的李昭以为自己做了巨大让步，静静等着我答应。我言语不屑：“5万比起我的赔偿款可差远了，要么按照正常辞退给我打赔偿款，要么您另请高明。”李昭犹豫再三，半天没回话。我耐心即将用完，有些话也不用藏着掖着，与其来拉拢我们这些被你伤透心的人，不如想想如何留住客户。李昭脑子难得转快了一次。TM 的，原来是你搞的鬼，你可是签了保密协议的，敢泄露公司机密，小心我让你赔到倾家荡产。他咆哮着，恨不得顺着网线爬过来打我一顿。你难道不知道保密协议不给钱是不生效的吗？合同上写得清清楚楚，用人单位要按劳动者解除劳动合同前12个月平均工资的30%按月支付经济补偿。李昭急不可耐地把我赶走，工资都恨不得不发，经济补偿我更是1分钱都没看到，保密协议早就自动失效了。我半威胁的道：“客户信息我手上还有一部分，没来得及给别人分享。”我话没有说完，想必李昭也明白了。我甚至能听见他牙齿打架的声音。他赶我走的时候有多嚣张，如今的态度就有多卑微。就是可惜没能当面看看他的神情有多憋屈。只要你肯闭嘴，以及把叶倩给我带出来，赔偿按 N+1算。我做着最后的拉扯。2N+1，李昭一字一顿的道。好，2N+1。李昭嘱咐的话还没说完，我就挂了电话。
彼时我正在景区，对2件价格略高的文创犹豫不决。如今我一手抱一个朝收银台走去，姐不差钱。李钊再次给我打电话的时候，我特地将手机拿远，果不其然，电话那头传来李钊嘶声力竭的咆哮：“你还不快给我滚回来办事！”我掏了掏耳朵，慢吞吞地说道：“你是不是还忘了些什么？我这个人见钱眼开，见不到现钱，可没力气干活，又想开空头支票，耍他过河拆桥的把戏，门都没有。”当天下午，我就收到了银行到账短信：招商银行，您账户3473于12月15日14点48分入账人民币367500元。我几乎能听见李钊心碎的声音。我秉着拿钱办事的原则，第2天一早就赶到了公司，顺便给李钊带了份大礼。徐总动作迅速，很快就把周乔的生平给我查得仔仔细细。我一直猜测周乔简历作假，但没想到他造假到了一种离谱的程度。周乔没考上大学，又不想复读，就被父母送到了国外镀金，结果误入野鸡大学，读了1学期不到就回来了。说白了，周乔就一高中学历，说什么海归精英，至于他在上市公司负责人力体系建设，就更是扯淡。他唯一的上市公司工作经验，就是在肯德基当过店长，而李钊纯粹是色欲熏心，连背调都不做，就敢重用周乔，结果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。不过仅仅如此，公司损失还不大。可周乔入职后便以公谋私，利用职权将自己的亲戚朋友陆续招入公司。周乔给他们安排的岗位还都有一个共性：工资高，有油水可捞。我之前还有些奇怪，徐总进行的太过顺利，合着是周乔在背后帮我，里应外合。我从外部攻击，他将内部搞成一盘散沙。李钊知道周乔学历造假一事后，还企图用逃避来掩盖自己的错误。出去几天，还学会挑拨离间了。直到我将整理好的证据一一摆到他面前，李钊不得不信。他面色渐渐凝重，脸色由青转白，声调陡然拔高：“那个贱人竟然敢耍老子！”眼见李钊的怒气值达到了顶端，我贴心地将周乔叫了过来。周乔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，进会议室还夹着个声音撒娇：“不就是杨家回来了？李总把我叫过来做什么？”李钊将手里的文件夹迎面朝周乔砸了过去：“我对你这么信任，你就是这么玩我是吧？”文件夹直直砸中周乔的鼻子，疼得他倒吸一口凉气。他刚想发火，就看见散落一地的资料，他变得有些慌张，却结结巴巴的半天，不知如何辩驳。现在谁的简历不镀金？我这也是为自己争取机会。李钊虽然气，但还未全部丧失理智。我添了最后一把火：你给自己的简历镀金，也要帮着自己招进来的人镀金是吧？前台是你表妹，新来的销售总监是你哥哥，保洁主管是你三姨。随着我的话，李钊缓缓站起了身，他冲到周乔面前，一巴掌打了过去：“这就是你给我说的，帮公司转危为安的人才？你个贱人是要害死我呀！”周乔捂着脸，也生出几分气性，忍不住吼道：“你在床上的时候，不是说要带我去三亚，就是说要给我买房的，结果哪次不是穿上裤子就走人？你不给我钱，还不许我自己捞点好处吗？”李钊连忙去捂周乔的嘴，生怕他再说出些什么了不得的东西。我也听得叹为观止，今天这趟属实没白来呀。周乔被当场开除，并且公司不用承担任何赔偿。
李昭又以周乔利用职务上的便利为他人谋取不正当利益为由起诉他，并要求他赔偿公司所有损失。周乔也请了律师，反咬李昭一口，称他一切知情。李昭确实难辞其咎，毕竟最后点头做主的都是他。他一心想哄骗周乔，满足自己的私欲，却不知周乔在他眼皮子底下都做了些什么。虽然最后的结果是周乔无需做任何赔偿，但经过这么一出，周乔也算是出名了。各大 HR 的群里都在讨论他的事，甚至他还被做成了表情包，广为流传，保证大大小小的 HR 都能记住他这张脸，以后他在面试都不用背调了。他这张脸就是最好的简历，相信从今往后不会有任何一家公司敢用他。李昭经此一役，终于明白公司不是只有销售就能赚，除了产出部门，职能部门也相当重要。他十分有诚意地带着合同当面找到我，还是之前那些条件，之前都是我一时糊涂，听信谗言。其实公司里我一直最看好你。听着李昭在我面前打感情牌，我就觉得好笑。他搞出这么大动静，公司快被他搞垮不说，名声也臭了。有能力的人不肯来，新人又挑不起重担，他花高价都请不回那些被他伤透心的老员工。我双手环胸地靠在椅子上，将合同丢还给了他。不好意思，我已经找好工作，马上就要入职了。李昭做着最后的挣扎，那兼职也行，就按以前的薪资算。我不为所动，不好意思，公职人员接不了私单。我还没告诉你吗？我考上税务局，马上就要报到了。税务局3个字突然给李昭提了个醒，他这才想起我好歹个财务总监啊。他咽了咽口水，试探性的语气更加卑微。你应该不想看见公司毁于一旦吧？我当然不想看着公司毁于一旦。李昭刚松了一口气，我接着道，因为毁于一旦的只有你。李昭还想说什么，他的手机铃声跟着响起，他接起电话，我隐约听见税务局3个字，而李昭不知道听见些什么，拿手机的手用力到青筋暴起。见他虚心的程度，我就知道有好戏看了。公司用现金发奖金，给员工工资零申报，需开发票抵扣，这些我早就整理好，以匿名举报的方式邮寄给了当地的税务局。但这些操作只是许多公司一些常规避税的方法，我只是想抛砖引玉，让税务局彻查公司，彻查李昭上任后一些在作死边缘蹦跶的操作。我赌他在我离职后会更加肆无忌惮地动歪心思，结果不出我所料，李昭借叶倩的手虚构资金过桥业务，还是将公账上的钱打到了他个人账户上，逃税占应纳税额30%以上，已经构成逃避缴纳税款数额巨大。他被判处有期徒刑6年，连叶倩也没逃过，被连带坐了2年牢。20岁的小姑娘，前途尽毁。老板火速从国外赶回来，收拾残局。自此这件事告一段落，我心中那口气也算是彻底消了。我入职税务局，并平安度过了试用期，终于不用每天紧绷神经，连外出聚会也带着电脑，时刻待命。我安心做好一颗螺丝钉，每天准时上班下班。春节前夕，大家陆续放假回家，老张不知道从哪儿听说了，是我将他们介绍给徐总的，非闹着要请我吃饭聚一聚，亏我当初还叫你保密来着，合着全托咱杨姐的福啊！我笑而不语，仰头一饮而尽。他们都是有能力的人，不用我也能找到更好的工作。
如果我身后有家庭负担，亦或是我还想待在这个行业里，没有考上税务局给我的精神支撑，或许我连第一步都不敢迈出。我们把酒言欢，碰杯间，烦恼全消。虽然这一年过得动荡不安，但大家也算有了新的开始。一切尘埃落定后，徐奇从总经理升任副总裁，年底分红丰厚，他也没忘记我，给我打了30W。我拿这30万，再加上之前的存款、赔偿款，全款买了个房子，又买了辆代步车。说起来还要感谢李钊，本来我手里的钱勉强够个首付，李钊这么一出，直接让我奔小康，一次性实现了我所有的愿望。我紧赶慢赶地装修新房，终于赶在除夕前跟奶奶一起入住。拼搏了这么多年，我终于有了自己的家。每天下班回家，就有奶奶给我做好饭菜，我仿佛又回到了小时候，简单又开心。我庆幸没有让工作绑架自己，失去自我，毕竟生活才该是我们的主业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本期故事精彩吗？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吐槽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